大家好，我是大亮，又是新的一天呀。我们今天就可以到达重庆。最近一直在路上赶路，所以说也没有什么好的风景带给大家。那今天我们到达重庆，会看一下重庆有没有适合我们的车啊。看这会儿已经把这个露营地收拾得干干净净了，整个都已经收拾了。啊，我们带了这大垃圾袋啊，全部都收拾干干净净的，然后东西也全部都装得满满的。看小面包还是实用啊，这边也收拾好了，把我们的生活垃圾都会带去垃圾桶丢掉啊。现在准备出发了。现在我们到了一个镇上，准备吃点早餐。这边不像西藏，西藏城镇都是比较远，都是100多公里，所以大部分都是我们自个儿做啊。这边的话，我们就自己吃。看2只狗子都热得不行，我满头大汗的呀。啊，八戒，悟空在前面，看，啊，走吧，吃早餐。看一下我们吃啥。这边有什么吃的？有包子是不是？在四川这边吃的特别多。对，拍抖音。好。2个抄手，然后1碗汤圆，然后1笼包子啊。要一个2两，一个3两。你是大碗的，好吧？现在是在四川的乐山。小抄手直接下锅。来，快点过来吃，快！再撒点小葱花儿。可以。好不好吃？好不好吃？好吃啊。吃。要不吃个这个？哎，好看啊！好吃不？好吃。那这个是当地的叶儿粑啊，里面是叶子，外面是叶子包的，里面是糯米，然后里面还有肉。那个皮老厚了，特别好吃啊。这时候就好吃一些。可以。感觉比你那个包子强。还有朋友们到了重庆才知道什么叫做热，可能是我们刚从西藏出来吧，因为西藏特别冷嘛。他们当地人都说这几天不热，但实际上我感觉完全受不了。然后我的车没有空调，所以说真的是超级热呀。看，然后今天古一的车限号，所以今天我们到重庆之后也哪里去不了。到了下高速，到了一个小区，停车。把2只狗喂下水，太热，真的太热了。他车限号，晚上还不知道怎么办。现在古一这个车放在这里，因为限号嘛，然后我们就3个人坐我的车出去看一下有没有合适的露营地，然后顺便去看一下那个二手车市场啊。在那附近找个露营地露营，然后明天直接看车，就这样的。先走吧。把悟空和八戒就拴在这里啊！刚才一人喝了1盆水。八戒在这啊，不能乱跑，外面热啊。来，赶紧把这个帐篷搭起来。然后小雅和古一睡在这帐篷里面啊，先把帐篷搭开，然后散热。哇，这个重庆、四川太热了，真的。我这个小面包里面是完全住不了人，真的。然后看一下，我们今天晚上找了这么一个露营地了，山边上，这边还有树了，还有树，看。然后悟空和八戒也热得不行，八戒，然后悟空，朋友们，真的，我的小面包没有这个空调是完全不行的，没法形容，真的没法形容，我去。我们看明天啊，明天能不能找到合适车？找不到合适车，赶紧走！真的，这重庆不愧是火炉城市啊，太热了。等一会儿烧点水，然后把帐篷搭起来啊，洗个澡。然后古一在那边做瑜伽了，他在那边做瑜伽。看帐篷已经搭好了，
从早上到现在就早上吃一顿饭，中午都没吃饭。我们今天就不做饭了啊，这会儿去搞点吃的，然后晚上这个小面包彻底清一下，然后就在这儿露营了啊。好，朋友们喜欢我们的点个赞啊，谢谢啊，太热了。